古部道是名度，诺，本草所指的道，去指诺而言。气味桃糯米水，甘，凉，无毒，稻米，苦，温，无毒，一说味甘。煮制稻米，霍乱烦渴，用糯米三合，水五升，蜜一合，盐汁分服，或煮汁服，消渴饮水，置方铜上，下利进口，用糯谷一成式，炒出白花，去壳，以姜汁拌湿，再炒为末，每服一匙，开水送下，三服即可止痢。鼻血不止，用糯米微炒黄，盐为末，每服二钱，心急水掉下，同时少许入鼻中，此方名毒圣散，自汗不止，用糯米、小麦麸同炒，盐为末，每服三钱，米汤送下，或煮猪肉蘸末食。白带，用糙糯米、花椒等分，炒为末，加醋，糊成丸子如五子大，每服三、四十丸，饭前服，醋汤送下，胎动不安，下黄水，用糯米一合，黄芪、胸穷各五钱，加水一升煎成八合，分次服，腰痛虚寒，用糯米二升，炒热装袋中，双靠在腰痛处，另以八角茴香盐酒内服。桃糯米水，益气，止烦渴霍乱，解毒。糯稻花，阴干后宫擦牙，乌须的配方使用。稻杆，消渴饮水，取稻杆中心烧灰，每以开水泡灰一合，澄清后饮下，喉痹肿痛，用稻草烧取末烟，醋条吹鼻中或灌入喉中，吐出痰涎急欲，下血成滞，用稻杆烧灰淋之，热二进洗三、五度，可愈，汤火伤，用稻杆灰冷水中淘七遍，待湿摊伤处，药干即换，若是湿疮，则将稻杆灰淘后备干，加油调涂，三、五次可愈。